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游乐场好介绍，我哋去到土瓜湾嘅海心公园游乐场，公园设计新颖，设施新奇有趣，今日就等我带大家过去睇下啦。首先我哋去到土瓜湾嘅港铁站，之后我哋去 D2 嘅出口，出咗地铁站之后，沿住浙江街一直向海边行，跟住你就会见到海心公园的儿童游乐场，游乐场旁边有洗手间，又有一个小型的单车场，可以给小朋友练习一下踩单车，旁边亦都有一个小卖部，玩到累可以买零食饮品补充体力。公园临近海边有个无敌大海景，我们看回儿童游乐场这边都是一些新颖的游乐设施，相信小朋友来到一定很开心，希望大家有时间带小朋友过来玩一下，下次再介绍有趣的游乐场给大家。多谢收看，再见。